初期的时候，很多人会出现什么问题咳嗽难受包括肺气上面感觉不足那么很多人就因此体弱一点了，就到医院了经常反复咳嗽。那么这里给大家带来一个非常好的动作，这个动作可以说在秋冬季去做的话，对于身体能带来很大的一个帮助。那这个动作是什么呢？就是很有名的就是搓手。这个搓手和其他的搓手还不一样。为什么这么说呢？这个搓手它是非常有讲究的。首先大家可以跟我一起伸出手来。那么伸出手以后你看我的虎口交叠，虎口交叠以后，大家注意看，我的大拇指正好压在哪呢？压在我们的这个合谷之上，你看对不对？压上去，然后呢，后面的4个手指正好去包住了我们整个的大鱼际。我们贴合住了以后，你看后面4个手指像什么？像弹钢琴一样去压我们的这个大鱼际。我给大家演示一下你看，首先交叠好，大拇指压住，你看一定要压住紧紧的压住，然后后面4个手，你看像弹琴一样，1、2，一定是注意看是扫过来的大家看一定是扫过来的。这个呢是慢动作的演示，如果做快一点的或者自己做的话，我们完全演示就是这样看，包住去做。这只手是放松的。